我们现在来讲吸引财神爷的5大秘诀。第一个，门口绝对不要设屏风、玄关，以免阻挡财气进门。有句话说哦，穿堂财路，龙脉之行，就是指入门如果是好的气的话，你一定要让那个气能够通，这样子才能够引来财气。第二点，你在楼梯间、楼道千万不要放鞋子、堆放杂物，以免影响财气进门。第三个，室内一定要保持整洁，不要堆放杂物。我们帮人家风水调整好之后，很多人买东西回来就到处乱丢，造成房子里面非常杂乱，于是财气又不能运行了。第四个，镜子会造成气的反射，所以我们在家里，尤其是非常狭小的地方，比如说玄关，千万不要放镜子，否则一个很好的气进来就被这个镜子给折射回去，造成那个地方纳气不稳，影响财气的运行。最后一点，最重要一点，选择这个影片里面所说的10大旺财坐向的房子，并且要在旺财方开门开窗收纳财气，这样子你就会财源滚滚哦。9运10大旺财坐向链接在下面哦。